家里今天一个糖果都没有了，我的盒子里也没有了，我的盘子也没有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哇，这里怎么有一个包胶软糖？是孙悟空你送我的吗？姐姐赶紧把它装起来。哇，怎么又有2个？哇，谢谢你。哇，怎么又有这么多呀？哇，都是我喜欢的棒棒糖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还有2袋的话筒糖。哇，还有灯泡糖。好甜好甜。哇，怎么有一个大冰箱呀？我装不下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哇，这是你新买的冰箱吗，姐姐？这个冰箱好漂亮呀！那我们把它放哪里呀？都装不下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有了。你要干嘛呀，姐姐？你拿手机干什么？最近朋友给我推荐了一个超级好用的神奇 APP， 就是闲鱼。最近新版闲鱼还出了一个神奇的新功能，拍张照片就能赚，拍得多赚得多。我把之前闲置的微波炉随手拍上就赚了一笔，拍照就赚，我推荐闲鱼。哇，这么神奇吗？那我也去看看。哇，我之前发布了几分钟的闲置，居然就有这么多人询单了。这么牛吗，姐姐？我现在就去看看。哇，这么多我们都吃不完了。你跟姐姐一起吃好不好？哇，太多了吧！还有条天花糖果哟。走吧走吧，我们回家一起吃。我最喜欢的颜色就是蓝色，我的鳄鱼奇趣蛋是蓝色，我的小猪乔治也是蓝色，我的这个乔治也是蓝色，还有我的糖果全部都是蓝色哦，还有我的蓝色的小鳄鱼。小薇，不要咬我手，快放开我！要给我咬流血了！我看你口袋里有什么糖果？就这样欺负我！看到了吗？哇，2个蓝色的小爱心。还有蓝色的电光打火机，哇，真的会发光哎！接着打开尝一下，哇，好甜啊！哇，还有蓝色的会唱歌的话筒糖，哇，还有拐棍糖，还有琥珀糖。你们最喜欢哪个糖呢？我妈妈都不让我吃糖了，她说吃糖吃多了牙疼。这个薯片也是空的，都被臭贝奇吃完了。这个小鳄鱼里面也空了。这个勺子、巧克力也都是空的包装纸。这里怎么有个小乔治啊？他不去上学。哇！这臭的不能吃。这个汉堡糖也没有了，都是空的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我好可怜呀！小蓝、小绿、小红排好队，我们要发糖果喽！第一个问题来喽，小狗怎么叫？汪汪汪汪！蓝色的小鳄鱼答对了，你要吃哪个糖果呢？我要吃那个红色的糖葫芦。好，你要吃这个小糖葫芦是不是？哇，这个是红色的耶，跟你们手机里边红色的表情包一样吗？发出来给姐姐看看哟，来。哇，小鳄鱼你一口给我吃没了啊！太好吃了，我没忍住，姐姐。第二个问题来喽，小羊怎么叫？咩咩咩。小绿答对了，你要吃哪个糖果呢？我要吃这个小汉堡糖。好，汉堡糖。哇，你也一口给我吃没了，那么大一串啊！太甜了，姐姐，我没有忍住。最后一个问题来喽，你快点吧，姐姐。2加2等于几呀？等于3，姐姐。啥？你个笨小鳄鱼，你再好好想一想。就是3啊，姐姐，明明就是3，好不好？你们说等于几？告诉这个小鳄鱼，他笨死了。你才笨呢，明明就是3，2加2就是等于3。我要吃糖。好吧，让你吃一口。哇，你也一口给我吃没了啊！太好吃了，姐姐，我没有忍住。你们3个一个也不跟我留。小鸟。好解压呀，有没有？我现在的心情就像你们手机里边第2个表情包。再来喝这个鸳鸯杯。